好，大家好，我是薰衣草森林创办人婷飞。薰衣草森林是我跟另外一位有梦想的女生慧君，我们在18年前来到这边，来实现我们想要开咖啡馆跟想要种薰衣草这样的一个梦想。然后在这18年里面，我们营造了一个对于都市人来说是一种世外桃源的感觉。同时，我们在这边也让许多人来到这边，看到他们的梦想仿佛也可以被实现，这样的一种满足感。所以在这几年，大家来到薰衣草森林，再加上我们待客如有这样的一个服务氛围，他们就会觉得我的朋友在山上有个家，然后我要有空的话，我就要去找他们去聊聊天，然后去释放自己。好，其实把梦想变事业，就是关注你现在喜欢的事情，然后并且让自己成为你喜欢这件事情的专家。那久了，你自己去朝向你的目标去走的时候，慢慢的你就会发现，原来你的梦想是这一块。然后那时候你也具备这样的一个足够的能力，就有机会去实践它。我们就是这样来的。第一个，在新的品牌叫做森林岛屿，原来只是卖精油香皂啦、香氛用品啦等等这个部分，它谈的是台湾这一块岛屿的生态的多样性，以及文化的多样性，以及那个工艺，就是手工艺那种传承下来的技艺这种，然后就会变成一个更有意义的品牌。这是新品牌的一个逻辑。那当然，旧品牌还有一些洞见，比如说薰衣草森林，它其实经过不同的阶段。例如最早我们2个女生创业是在新社嘛，非常偏僻、非常偏远，所以我们的诉求叫做最偏远的咖啡馆，这会激起人家的好奇来看一次。可是一次之后呢，你愿不愿意再回来？所以我后来发现客人会再回来。后来发现我们不是最偏远的咖啡馆，而是大家来的是因为2个女生的故事，所以对外的诉求为主题就会变成2个女生的紫色梦想。就是创办人2个女生，紫色就对于薰衣草以及对于更好生活的追求的这样的一个梦想。待会你可以看到，薰衣草森林其实经过很多的蜕变，我们自己种了8000棵树，在15年前，那15年后这一个森林已经卓然成为一片非常漂亮的森林。我胆敢说，在台湾没有一个企业用自己的力量、用自己的土地、用自己的经费，然后自己种出一片森林。经过了不到10年的时间，这块土地上的美好会全部再回来。第二个，人心会变得美好，会重新回来。当你走进这片森林的时候，其实你没看到我们在里面所做的一些用心。那第3个，伙伴的向心力也会回来。他觉得说，我在这里的这一片森林里面工作，我不是成就2个女生而已，我们把森林弄好，传递给顾客，然后产生更多的撞击之后的火花跟价值。那这样工作就会变得有点意义了。一般来讲，从事文创产业大概都会陷入一个误区了哈。这个误区的觉得就是说，文创就是我把设计做得漂亮一点，包装做得好一点，可能就是一个文创。第二个就是文创，我只是把那一个故事讲得漂亮一点，然后动人一点，这个就是文创。所以如果真的要从事文创产业，可能要把设计变成品牌，要把品牌变成真正的生活，那个才是真正的文创。我们一直在强调，就是2个女生创业的时候，就要待客如有的方式。婷飞在创业的时候，她就负责外场，因为生意不太好，所以好不容易看到一个客人跋山涉水而来，她一定很开心的。哇，谢谢你来看我，好像一个朋友大老远来看你。所以从此奠定了我们对于客户关系上面有一个很高的宗旨，叫做待客如有这件事情。那当然，服务还是需要一些标准化的作业哈，所以就是说如何拿捏基础的标准化该有的情况，如何发挥每个人的特质，而不是把所有的服务都标准化。公司除了传统的 HR 部门，我们叫人力发展部门之外，我们有另外一个独立的单位，叫做伙伴关系室。那我们把伙伴关系变成3个层次，第一个是关怀，我如何用比较温暖的方式去关怀我们的伙伴。基层的伙伴其实在相对有一点点的弱势，因为大部分都是读技职教育出身的。台湾读技职教育会有一个宿命，很多就是一毕业就已经负债，就是就学贷款啊、
所以他遇到的第一个工作其实非常重要。如果服务业的老板对他比较好一点，公司对他比较好一点，多一些关心一点的时候，或许他对台湾的服务业会有很多的信心哦。因为我们以后都要在台湾终老。第二个就是如何去照顾他们，第三个就是一个尊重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伙伴关系是薰衣草森林非常特别的一个单位。当然，我们的 HR 部门启动了很多有趣的计划，例如旅行者计划。我也发现很多年轻人，因为在没有太多的经济成就动机的逻辑之下，其实有时候就会找不到人生的方向。到了30岁的时候，可能工作了几年了，也不知道人生要做什么。所以我们希望说，是不是能够对接大学刚毕业的年轻人，协助他们找到人生的使命。薰衣草的关系企业很多，我们横跨了选品、横跨了餐饮，以及横跨了旅行的住宿啦，各式各样的情况。所以你会碰到内场、外场的专业、策展的专业、销售的专业、企划的专业，各式各样。第三个就是薰衣草有一个特性，你可以在这个企业里面，你就可以旅行台湾一周。不管是东海岸，不管是西部，不管是都会，不管是偏乡，大概都有我们的据点。所以在2年的时间内，你可以到3个地方，尝试不同的工作。我的观念其实很简单，就是唯有我们自己被感动过，我们才能够感动别人。当你经历过台湾土地的人事物的美好或是痛苦之后，你才觉得我们应该怎么去把这个事情做得更好，不管在职场上，而是在人生上能够成为更好的人。所以薰衣草森林想用这样的方式来跟各位朋友沟通我们的学习跟教育训练的逻辑是这个样子。